大家早，在今天周休假期，准备要出游去。这天气状况来说呢，17号台风已经进入了广东了，所以呢，整个云系的发展随着它正在逐渐离开。18号台风还没有接近，所以我们就来看看这2天出门去要注意什么了。第一个，往高山走，山上下午会有雾哦，所以在山区活动的朋友在下午的时候要注意，还是有午后阵雨啦。但午后阵雨的量来说，因为随着环境场水汽量减少一些，所以相对的午后阵雨也就变少了。那海边的风浪在小浪到中浪，风浪算平静的，所以呢，风浪什么时候增大？要到星期一的时候，18号台风逐渐接近于这个巴士海峡东南方的时候，那时候风浪才会要增大。但往西部走，仍然是中午热，户外活动记得多喝水。炎热的天气之下，防晒的工作一样不能少。还是有点午后阵雨啊，但量并不多。但往东走呢，有点短暂雨在台东到恒春半岛东边部分。不过礼拜天的时候就转为晴朗的天气，周休假期的好天气，高温而炎热。不过要注意台风的路径哦，我们要看高压的强度来决定未来台风的整个走向会不会往北偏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色调强化的云图了。从云图上来，先注意19号台风在这边，18号台风在这里，17号台风即将变成了低压，所以呢，在今天它就会减弱成为热低压，那之后变成低气压往西的方向走，水汽发展也随着它在往西走哦。但18号台风还没接近之下呢，我们的天气形态来说，因为它有1000多公里啊，所以我们今天、明天都是属于晴朗的天气。好，我们接着就来看一下这个卫星云图了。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，水汽的发展随着整个台风系统逐渐的离开之后，今天的水汽将会减少，高温炎热的天气要持续。但南边的台风系统，我们就要看高压的强度哦。目前高压的强度仍然偏强，随着台风路径在今天的时候就要看它有没有往北偏，没有往北偏的话，相对的整个路径来说就会以比较偏西的方向接近吕宋岛。那这个就是在今天到明天我们要观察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路径啊，从昨天到今天整个路径方向来说，还是持续的偏西的方向走。在今天到明天这一段路径当中，我们就要特别注意有没有开始往北边偏，没有往北边偏，如果都在这一条叫北纬20度以南的位置的话，那对我们影响层面就很少，只有在东部跟南部地区有点短暂雨，就是说这个靠近恒春半岛这边。但如果过了北纬20度以北的话，那相对的对我们影响就明显，因为它在礼拜1到礼拜2的时候，这个路径当中就已经是达到接近强烈台风的等级哦。所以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在今天到明天这一段路径当中有没有偏西北。如果持续偏西走的话，那影响层面就在吕宋岛会比较明显。这2天我们要观察的。好，我们接着来看一下今天晚上的地面天气图。北方有一道微弱的锋面带已经逐渐南移，高压系统在下来，但太平洋高压的势力仍然在我们台湾的上空。台风18号目前仍然是以偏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。接着就来看天气了，温度状况在白天北部35，中部33，南部32，南部有点午后阵雨哦。东半部地区只有早晚云量多，外岛地区倒是云层量来说比较偏多。马祖会因为锋面云带影响，所以高温也都略微下降。小叮咛2件事情要提醒你，第一个，高山夜晚寒冷，穿着方面要特别注意保暖。还有清晨黄昏的时候阳光强，逆光行车的朋友要注意。好，非常感谢立刚哥的气象小叮咛，提醒大家，这台风可能就会在明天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请这个南部的朋友们一定要先做好防台的准备工作。